享受游戏，热爱生活。大家好，我是小仓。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呢是我的飞机的第一视角。好久都没有出第一视角，主要是之前解说LPL，然后是 S3，有大半个月都没有怎么打。回来呢也是恢复一下水平啊。出飞机的视频主要是因为第一个飞机我以前出过，也是自己比较擅长的一个 ADC。然后第二个就是飞机现在确实非常的强，但是3项应该是要被削了。这个号是艾欧尼亚，以前的本尊是可爱的小炒肉，现在是改过名字了。钻4，这个是一个单排的第一视角。好，那前面的这个 loading 部分我就跳过，直接进入到游戏吧。下路我跟锤石比较好打，飞机加锤石是一套很强势的下路阵容，因为飞机的对拼能力很强，锤石拉到的话很好打。对面的话是情侣加上 EZ， 还是比较好打的。出门装是多兰之刃，然后符文是这个攻击力护甲魔抗，最通常的一套。然后天赋是2190，飞机比较适合捡 CD 点上。我们这边比较亮眼的是人马，大家可以一会儿关注一下。这个视频非常短小但是我选用就是因为这个视频有很多好玩的地方，有一些亮点。大家注意这个人马右方的位置，人马呢是很早就偷偷溜向了对方的野区，他要做什么呢？而且看一下人马的装备，他是打野刀刺红还带了一个眼，所以他肯定是点了这个通用的天赋，把眼放在蓝 buff 的地方，然后偷偷摸摸的躲到了3匹狼的角落，一看就是有阴谋，对不对？大家可以一会儿看一下他这个套路，他的这个套路非常的好用。后来我有一盘自己也试了一下，发现果然有奇效。因为现在这个3匹狼的野怪刷的比较晚，大家一般不会去那个地方看。看一下人马大哥他使用的套路，而且人马的这个皮肤有点亮啊，这个皮肤是彩虹一样，叫做电玩战神的皮肤。对面蓝开，这一切都被人马尽收眼底。这边呢，我是准备等打的时候再过去。彩虹人马为何直奔敌方老家？通用天赋插眼埋伏是否能奏奇效？飞机和锤石是否可以分得一杯羹？欢迎大家收看小仓飞机的奇妙之旅。好，这个时候已经快1分55秒了，我和锤石准备往这边赶，一切尽在我们的掌握当中。人马已经过来了，看准蓝爸爸的血量，惩戒收掉。此时我们杀出，瞄准对面探险家，瞬间少血有木有？哇塞，还来一个闪现撞墙，被人马拿到了这个人头。皇子他连闪现都没有交吗？他刚刚应该是有闪现的，这样人马这一次奇效是取得2个人头，这个套路有点狠啊，非常欢迎大家尝试，还是不错的。当然风险也是有的，就是如果被对面发现的话，不是交召唤师技能，要不然就是死掉。这个下路对面就没办法打了，控一下兵线，他们连经验都吃不到。然后这边锤石其实是可以站到那个草丛的最角落那个地方找机会拉的，这样对面万一是稍微过来一点，有可能被锤石拉到就是死。飞机的技能加点呢是主 Q， 然后辅 E 以及 W， 但是刚才一级的时候呢，我是升了 E 没有升 Q， 因为在那种情况下升 E 的输出会比 Q 高。Q 就一下 ，E 配合这个本身的持续输出，然后还有减甲配合普攻是输出高一些的。可以看一下锤石，他并没有站在草丛的角落那个地方找机会拉，那个地方是最好的，好吧？他走出来拉，还拉了一个小兵。这一场另外一个奇妙的地方呢，就是这个锤石感觉前面好呆啊，但是后面打的还不错。大家一会儿可以看一下啊，这边是E技能E住了情侣，然后跟上一套输出。但是刚才我觉得情侣他是有召唤师技能的，所以并没有强打，只是想着消耗了一下。我们的人马又是拿到了上路的2个人头，上路是一个2换1，人马拿了2个人头，人马表示4个人头在手，高富帅。对面的皇子呢是刚刚在上路死掉，所以我们这边也是压线压的比较的放心。对面剑姬的 ID 很有意思，
动次动次动次，很带感。跟探险家打呢，就是躲在小兵后面，然后在小兵后面你可以 S 住不动，也可以就是绕来绕去，反正在小兵后面不要被他轻易的 Q 到就行了。这里我是想把兵线放过来，要不然锤石没有什么机会拉。我们右边草丛是有针眼的，那只要把兵线放出来，对面就很危险了。锤石是放了一个河道眼，这边情侣的站位比较过来，所以点他一下。然后这里小兵比较多，而且对面是有炮兵在的，不要扛着兵跟对面打。如果有机会拉到情侣的话，是可以一套将他秒掉的。看了一下最近那个美服测试服的信息啊，有一些英雄的改版在测试当中，比如说大头啊、泽拉斯啊，重做，还有轮子妈的修改。我个人比较喜欢轮子妈这个英雄，但是轮子妈一直是上不了主战场。话说我们的锤石非常不喜欢蹲草丛找机会拉，我们右边草丛是有眼的，因为我们这个前期的优势啊，是可以一直蹲草丛给对面压力的，然后控兵线对面就很难受，连这个经验都很难吃，更加别说像这样轻松的补刀了。哇，已经无人能挡了，这边我是想快速把兵线清过去回家了。好，哎呀，最后那个兵没有 A 到。飞器的被动非常的强，它是海克斯科技的，它的那个普通攻击呢会造成相当于它10%攻击力总和的真实伤害，所以前期 A 人很凶，包括补小兵也是比较容易。出装的话，裸3项优先小兵锤，3项出好了之后可以补一个法穿鞋，因为飞机的 QW 大招，它的大招在团战之前 poke 非常有用，都是魔法伤害。法穿鞋对它的这个混合性伤害的提升非常的大，然后3项法穿鞋饮血轻雨，基本上是这样的套路。下路一般都比较无聊，其实我们这边有锤石还是比较有聊的，但是我们的锤石不爱拉人，基本上就不怎么出手，这就是传说中的挂机补刀法。好吧，这是因为我想控兵线，在这种情况下控兵线对面就是基本上是很难补刀了，但是锤石他不用这个样子吧？锤石他可以去这个草丛里面待着呀，然后对面来人就找机会拉呀。而且锤石这个英雄是可以丢灯笼把我拉过去的，所以在前面去找机会拉人是再好不过了。他不用跟我一起挂机的这种挂机状态，对吧？所以我说锤石这个前期是有点呆的。好，对面的情侣和 EZ 都去中间了，他们也是看到在下路比较难混。EZ 成功混到助攻一个，好吧。像这种情况下，锤石他可以选择去其他路帮忙，然后插眼什么的，也可以选择去草丛蹲着，这样在线上一点意义都没有，完全没有意义，大家不要学习。对面下路2人组回线上了，这个时候我们小兵比较多，情侣还敢上来，直接消耗他一波，看一下锤石能不能拉到。这个机会出钩子还是不错的，但是他并没有出钩啊。刚才情侣往这个墙这边走是很有机会的，他是放了一个草丛眼。同学，你放个草丛眼的话呢，又是放个针眼，你就更应该在草丛里面埋伏找机会啊，对不对？没有意到，这是属于对自己的出钩没信心吗？又是一大坨小兵进塔，左边的视野还是非常不错的，所以这里也是比较放心的 A 塔。对面情侣还没有到6的情况下，他们是没有能力对我们产生威胁的。就是如果情侣到6的话，情侣的先手配合皇子的 gank 还是要小心的。刚才我们看到皇子是在这个下半野区的，所以接下来还是要小心一点。其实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呢？就是因为我们下面这个草丛是有针眼的，然后锤石你就站在草丛里面给对面威胁，如果他们敢往上前走还比较嚣张的样子，那对面应该就是有人，所以这个时候锤石站过来啊，他又不站过来，情侣没有到6，所以现在是没有危险的。
先把他们打退，然后把眼拆掉啊！锤石这个 E 技能啊，放得太梦幻了。他们的情侣一直还没有到6，他们情侣到6，然后行动又比较嚣张，就真的要引起警觉了。现在我们是不知道这个皇子的位置的啊！锤石刚才那个当着面勾实在是，当面勾的话是最高难度的，好不好？你真想勾人，还不如在草里呢。飞机可以用大招消耗。本来下路不会这么无聊的，就是这个锤石，这个出钩比较诡异。然后这边是用E技能帮忙补了一下小兵嘛。啊，这个钩太诡异了，都没有机会打起来。基本上，这个他如果能勾到对面的情侣不是交召唤师技能就是必死的，交召唤师技能也容易被打个半死或者直接打死。因为飞机的这个爆发输出是很高的。看对面这个状态，走位还这么嚣张，而且情侣的走位一看就是有问题。好，这边锤石果然上去 E 了，然后他被情侣大到就肯定是死了。情侣大接上皇子的 EQ2连，没有给他放召唤师技能任何逃生的机会。其实对面的演技不算好啊，像刚才那个情况下是明显能够看出对面一下子就变得嚣张了，后面有阴谋的。在现在的对线当中啊，感觉演技非常的关键。很多时候在这个视野不是很充足，而且有这种强行发动先手英雄的情况下，就通过这个演技可以判断对面的动作。当然演技好的话就容易被欺骗了。这个地方之所以不回家，是因为对面的 EZ 他状态也不好，他不回家我就不回家，他还不回家，那我准备把兵线再推过去，把这坨小兵再推过去，然后就是非常的 happy 的可以回家了。看到这个大炸弹，我表示不想浪费，轰一下，不浪费，再轰一下，好吧，有点恶趣味的感觉。因为前面都没有拿到人头，所以这个回家是出不了3项的。一般来说，飞机在14分钟之前出3项都是比较正常的。话说，大家有没有看那个英雄去超越的马拉松活动？我是在10月20号会跑这个北京国际马拉松的迷你赛程，4.2公里，感觉还是压力山大的。虽然我以前是练长跑的，但是那个是很小时候的事情了，10多年没有怎么运动，而且一直都是坐在电脑面前。但是这是一个运动的好机会，也是挑战自我、超越自我。哎呀，拉呀！刚锤石拉他，留住他，哪怕你是闪现大招什么的，然后放个灯笼把我拉过去，该多好呀！好吧，你只能继续回线上了。而且他真的很不爱蹲草丛。对面就一个探险家，这个时候锤石去草丛，就是给他压力，他都哪敢这么嚣张的补刀啊！好，终于拉到情侣了，开翼输出。这个大招是被前面正好过来的小兵给挡住了，被套了虚弱，没有办法收掉这个人头啦。不过没有关系，我们的人马已经是绕后了，情侣应该是只剩一丝血，轻松被人马收掉。然后这边还剩一个探险家，他一走还是挺及时的，这边要把兵线带过去。我们的泽拉斯也已经是赶过来了，探险家已经是囊中之物。对面剑姬也来了，收掉人马。这边剑姬开大，跟队友站在一起，并且是开上护盾，然后顺利杀掉剑姬。啊，这边皇子被1块2连戳到就死了，所以先站在后方等皇子1块2连用掉之后，然后再上前输出。好的，泽拉斯直接是闪现上前将皇子晕住。这边我直接闪现过去，配合一个普攻加大招收掉人头。我比较稳，就是没有开 W 过去，开 W 过去它是有一定飞行时间的，所以怕过去晚了皇子跑掉，而且一定要走到那个边缘再闪现，要不然闪现撞墙就尴尬了。好，回家出3项。对了，打飞机的话呢，我一般都会带这个红和蓝屏，蓝屏对于飞机来说是很重要的，因为它的蓝用的非常的快，这个是飞机和其他 ADC 不同的地方。上路2个比较丑的怪兽，一个是巨魔，一个是哈士奇狗头。飞机呢，它在团战之前呢是具有很强的 poke 能力的，它的大招 poke，然后它的这个爆发输出能力又很强，
开着 E 技能 Q 输出，要注意就是他的 W 不要轻易的用，不要 W 到别人脸上，尽量是用这个技能逃跑或者追杀。刚才是想到草丛里埋伏一下，但是很不幸被他大招刮到了，所以没有办法了。对面的人都在上路啊！这个人马冲过去的时候，居然有一颗星星，这什么情况？人马难道你对狗头有特殊的情感？啊，这里是比较放心的，可以打这条小龙。刚那个星星应该是皮肤特效啊，非常有意思。知道我们打的话，他们也是没有兵力过来的。探险家刚才大招也刮过了。这边锤石终于上去扛了，先把这条小龙打掉，接下来可以推中线。飞机的清线能力也是不错的 ，Q 配合大招，一下清一坨。琴女这个位置非常有机会。好，锤石一控住配合大招，顺利击杀。在能够用一先手的情况下，锤石用一先手是比较不错的。好，这样顺利推掉对面中塔。现在是14比8。其实这一盘，下路在很大优势的情况下没有打得更好，就是不够激进吧。如果配合好一点的话，是可以将对面下路压得很惨的，很有可能将对面下路打崩啊。他们本身的组合就是比较好打的。而且我们的人马也是一直牵制了对面的皇子，让他都没有精力去管其他的路。具体的压制方法就是控兵线，然后控草丛，锤石阴在里面，这样给对面无形的威胁。他们连这个就是补刀啊、吃经验都比较困难。我们的人马已经是出到了兵权了。这里我继续带下路，然后锤石和人马可以去侵占对面野区。排一下对面的野，锤石已经是带了400了，哇，他已经死了。感觉在劣势的时候辅助特别惨，不去放眼呢也不行，放眼就非常的危险，而且随便是哪条线上的都容易杀他。我很嚣张啊，一方面只要跟对方的这个剑姬保持安全距离就行了，他们没有很强的先手能力。第二个，我的队友在边上，左边交战了，但是不着急。他们两个什么时候过去我就什么时候过去，但是要小心他们两个转身打我，因为剑姬的爆发是非常高的。现在比较安全，队友在边上，他敢 Q 过来吗？还真敢 W 过去。大家可以看剑姬的这个，他是出了幽梦，所以对我的伤害非常的高。如果是被他抓落单的话，还有可能拼不过他。好，那这样是刚刚成功的卖了一下，让剑姬 Q 上来，最终是剑姬被杀死。这样继续推对面的2塔。咦，这个时候会放灯笼啊？之前怎么不会放？一下轰，顺利的收掉。这锤石是不是很神奇啊？感觉前面比较带，但是打着打着就发现还挺给力的。对面来守塔，不过如果他们敢继续追出来的话，啊，我们是有机会杀他们的。好，那先回家吧。这个地方够远了吧？哇，探险家无情大招。好吧，回家可以把那个法穿鞋给合了。然后大家有没有看出来，对于飞机来说，这个不但要带红药，最好还带一下蓝药，要不然关键时候可能就没有蓝了。诶，现在就是锤石挺上道嘛，他会把我拉出去。我现在怀疑他前面打的时候是不是在跟女朋友打电话之类的啊，或者是男朋友。我还记得有一个冷笑话是 LOL 当中最强的眩晕技能是什么？答案是女朋友的电话。不知道大家最喜欢看什么段位的视频啊？我各个段位的号都有，大家可以在这个视频下方，还有包括我的个人站的这个地方留言，然后我一般都会看一下大家的留言和评论的。其实段位不同，然后每个段位适合上分的英雄也是不一样的。比如我打低段位的话，我就喜欢，如果是打辅助的话，我就喜欢用杰拉还有索拉卡。索拉卡是什么古老的东西啊？但是我觉得他打辅助是真心强，而且经常能够打成 carry， 拿人头能力又非常强。如果大家有兴趣，我可以出这个低分段辅助上分视频之索拉卡。好，这里是我们优势已经非常大了，然后跟队友一起推一下。
对面看样子是要放弃这个2塔，守高地吗？我们的泽拉斯到达了一个阴险的角落，利用他远程炮台的特性，看有没有机会消耗秒人。但是上面是没有视野，队友还是比较稳，先推下下路的2塔。他们要直接过来吗？放一个眼，看一下有没有机会攻。这个探险家知道这里有眼的，锤石当着他的面插的，他就是在这里卖骚。3、2、1， GG！ 太小看我们的爆发了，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之势，对吧？整体说来，飞机这个英雄还是属于挺简单粗暴类型的，他的技能都比较好放。虽然说是有很多非指向性的，但是他的这个 Q 技能和 R 技能的飞行距离非常的短，就是基本上是瞬发的。R 的话稍微预判一下，好，这边是直接拉住了情侣上去，好，我也 W 跟过去输出吧。对面直接投降了。好的，那这一场就到此结束了。虽然有点短小，但是我觉得还是挺好玩的，特别是前面那个人马的套路，大家一定要试试哦，很容易收到奇效。最后是淘宝广告时间，支持喜欢小仓的朋友可以看一看。小仓男装秋冬季的男装优惠热销中，强烈推荐这一个加厚的珊瑚绒牛仔衬衫啊，看上去很普通，但是保暖效果可不普通。里面呢是有绒毛的，超级舒适保暖。内置的呢是加厚的珊瑚绒，高品质的棉面料，时尚又舒适保暖，非常不错哦。价格是99元。这一套呢是连帽卫衣，它这个是天鹅绒的材质，非常的柔软，无论是外出运动啊，还是居家打游戏，舒适柔软都很不错。卫衣呢是89元，如果购买套装的话是140元。这条休闲裤呢，就是小仓自创品牌 LEC 的百搭休闲裤啦，采用高品质的精梳棉，版型特别棒，价格是126元。LEC 的品牌产品呢，绝对是我们的心血之作，大家可以看这个购买玩家的评价。面料喜欢，穿上也很合身，服务也好，速度快，总之出乎我意料的好。裤子质量没得说，关键是客服的态度太好了，我都觉得麻烦了，他们还是很耐心。刚刚拿到就觉得质量不错，穿上很舒服，还有很温馨的短信提示，太棒了。小仓男装店铺的产品呢，都是精心挑选的。我个人呢偏爱穿的特别舒适的衣服，所以在选择产品的时候面料都是重点考究的。再是款式版型，力求时尚。欢迎大家来看看穿小仓点淘宝点 com。那小仓外设呢，最近有一个特别疯狂、特别给力的活动，皮肤嘉年华，购物呢满189元就随机赠送永久皮肤哦。具体的赠送方式呢，请大家购买的时候一定要咨询客服。另外，小仓外设呢也是终于做到5皇冠了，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我们也是把评分做到了全部红，而且是超出同行业很多的成绩。我们的电商团队呢也会更加用心的为大家服务的。地址是小仓淘宝点 com， 欢迎大家来看看。小仓的店铺呢都有很多这种假冒的，如果是在淘宝搜的话，就能搜出一大堆小仓的各种店铺，但是很多都是就是挂着小仓的名号，挂羊头卖狗肉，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牢记我的店铺地址，不要被骗了。打打游戏，看看视频，吃吃零食，想想就是很开心的生活吧。需要零食的朋友呢，可以来我的吃小仓零食看看，美味非常多，而且呢都是正品保障，一直是在缓慢的上新当中大家可以放心购买。不知道大家现在看视频是什么时候，会不会很饿呢？看到会不会感觉流口水呢？话说这个香蕉牛奶是很好喝，草莓牛奶呢果然也很好喝，而且更加诱人哦。不过这要看一看大家是喜欢草莓还是香蕉的味道啦。对了，现在还有这个买就送的活动，198元包邮。吃小仓点淘宝点 com， 欢迎大家选购，请牢记正品小仓店铺的地址。
谢谢耐心收看广告的朋友啦，谢谢大家的支持，那我们下期再见吧。